要说现在全中国哪里最火爆，我说一个地方，我估计呢很多人都不会有任何的异议哈，这个地方就是西双版纳。西双版纳现在到底有多火爆，大家从我昨天中老铁路那个西双版纳站那个人流情况就看得出来了哈。我查了西双版纳的现在的酒店情况，最便宜的普通的宾馆100多，就算是青旅也要80-90床位而已哦，有些好一点的青旅甚至也要100多，只是一个床位。这在中国国内真的多久没有发生这样的情况了。我现在呢就在西双版纳，昨天我住了一晚上，那个住宿费只需要34块钱，虽说只是个小宾馆小房间，但是呢还是比较舒服的，有独立的卫生间，然后呢被子也比较干净啊，只需要34块钱。你们肯定很好奇我现在在哪里是吧。我现在呢不在西双版纳的市区哈，不在景洪，而是在西双版纳下面的一个县，勐腊县。这个地方呢其实啊环境啊跟景洪是差不多的，而且呢也是很具有那种热带风情，一看就知道是来了热带地区了哈。我昨天晚上一落地的时候，我就感觉哇，这个气温是我非常喜欢的气温，气温大概也就是10几度到20几度这样子，包括现在早上也就穿了2件衣服就 OK 了，一点都不会觉得冷哈。有时候你稍微有点凉的话拉个链子，把这个链子拉一下就可以了。这个地方啊虽说是个城市小城镇吧，但是呢这个生态原生态的气息还是比较重的，因为它的地形决定了嘛，它四边都是森林雨林，大家看是不是四边其实都是森林来的啊。所以呢你在这里行走啊，你随时都有可能闻到一股来自大自然的芬芳，那种香味或者说那种气味我很难去形容。我昨天晚上一下来我就感受到了，会闻到一种香味，就是那种树木的草本的那种香味。我昨天晚上呢我就给它下个定义，应该是茶香哈，我觉得是茶香，真的很有大自然的气息。而且呢这个地方啊你不会觉得很拥挤，像景洪啊现在很多外地人是吧很多地方都非常的拥挤，这个地方呢其实呢并不是很拥挤，路上面就可以看得出来哈，行人道什么的也没什么人哈。可能你们会说现在还有点早，没事，今天还长哈，我今天都会待在这里，稍晚的时候我再拍一些视频给你们看这边的人流量情况。总体而言呢，除了一些非常商业化的地产设施还有那种项目之外呢，这里跟景洪相比啊，可以这么说，景洪有的这里肯定也会有，但是景洪没有的这里也会有啊。勐腊这边呢附近分布了很多的景区，包括那个兰腊河啊、热带雨林、望天树啊，还有一个摩憨口岸啊，这个是景洪没有的了哈，有一定的这个异国风情。可惜呢这几个景区呢只对他本地身份证的人哈会有一定的优惠甚至免票。如果以后啊这里如果要拉动一些外地人来这边定居这几个景区如果给一些买了房子或者租房租了多久的那些人免门票或者说优惠，那就更好了，那就更吸引人了。那几个景区真的很漂亮。如果一些手头没有那么欢愉的旅行者，你又想找个地方去感受一下好天气好气候，那么这个地方呢应该是你的选择哈。价格比较便宜啊，然后呢气候还是比较舒适，生活也比较便利的。现在我们到了这个市场附近旺的地方还是有的就像这个市场附近一样买菜啊什么的都比较方便当地人也很多来在这里买菜。哇，这个菜市场真的非常的热闹民族自产自销当地的少数民族农村里面的自产自销人非常的多菜的种类的话还是够的基本上你平时能够吃到的菜这里都有香蕉，这里的一大特产就是香蕉，应该挺便宜的。这边香蕉3块钱一斤不贵还有很多一些其他的一些水果热带水果这边其实也多，还有一些特色的香肠
还有什么特色的一些农产品也是有的这边哈、啊。晚一点我们再挖掘一下。这是个牛肉干吧？这不是是不是牛肉干吧？多少钱呢？十一斤。四十啊？七十块。七十啊？哦。香蕉真的是随便吃啊，这里啊，而且这里离老挝很近，老挝盛产香蕉啊，所以说这里香蕉种类很多哈，随便选，菠萝也有。这个市场还是比较方便的哈、啊，还是比较大，所以在这里生活的话，生活用品啊，吃的喝的基本上都比较方便，自己做饭吃，啊，没有压力啊，没有压力。三江超市啊，上面还有老挝语的标志。我们知道啊，万象有个三江市场，那么这个很明显啊，跟老挝那边联系还是比较大的。对了哈，这边这个名字，这个市场的名字叫口岸市场。从这个名字就可以看出啊，应该很多的货品啊，基本上都是从老挝那边运过来的啊，很多应该有很多老挝的农产品啊，所以说这个地方也是中老贸易的一个前沿阵地吧啊。这个应该是个综合市场来的哈，不仅卖一些肉菜，还卖一些当地的纺织品啊、衣服啊、鞋帽啊等等啊，也有做批发的。我们还看到了在内地很难看到的这个纺织啊，在市场里面当场的那纺织啊，缝缝补补了，就是这么一些民族市场嘛。民族地区的话，对纺织品的需求还是比较大的。这个地方就是早上比较凉啊，但是到了中午乃至下午之后呢啊就会比较热一些，晚上也会比较凉，昼夜温差大。冬天的话晚上你会多穿一点衣服，但是到了白天中午出了太阳真的很暖和。昼夜温差大这个也有一个好处的，就是你要是到了夏天是吧，夏天可能白天会非常的热，但是呢到了晚上它就会凉。所以说呢，你如果夏天来这边旅居啊，你白天不出来哈、啊，晚上再出来吃宵夜啊、闲逛啊什么的，也挺爽的。当然了，这边还是在开发当中吧，一些很商业化的东西呢，现在还没有看到很多哈、啊。特别像景洪啊那种告庄西双景啊、什么融创啊、万达呀、啊、那些，这边可能就比较少啊，综合型的商业体哈、啊。看一下未来吧。这边经济发展了之后哈、啊，或者说吸引了更多的人，从景洪溢出来这边之后，我觉得应该是会有很多的哈。那么这边应该也会继续的进行一些发展吧，啊，城市化的一些建设也会继续的进行。大家看到哈、啊，现在这些非常原生态的一些建筑啊，还有街道啊等等啊，啊，多看一下哈、啊，或者呢，过两年这里将会发生很多不一样的变化哈、啊。一年跟一年都不一样了，特别是中老铁路开通之后啊，勐腊作为面向老挝的一个最前沿的阵地，肯定是有发展的，甚至可以说这里应该是目前的一个价值的洼地。不知道你们认不认同我这个看法呢？我觉得这里的价值啊，目前应该是被低估了，不知道你们怎么看呢？评论区说出你们的看法吧。